Hello， 大家好。男的学校假期，带小朋友出来走走逛逛。告诉你们一个秘密哦，这也是我第一次踏入茨厂街。现在我们来到国家动物园，你们看看那个人潮，相隔上一次我来国家动物园到现在应该有30多年了。
英国人。A few moments later.
hour later!